哟哈喽，欢迎回到自告收藏，我是橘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是众所期待，从去年延期到现在的 Aniplex 鬼灭之刃1/8的原著《炼狱杏寿郎无限列车篇》。本次的外箱也是一如往常的开窗式设计，还有附上一张不小的说明书。在地台方面是以杏寿郎的无意识领域来呈现，除了上面有火焰透明特效键之外，中间的裂缝是以金属红来上色，并使用金属角装来做支撑。有趣的是，整个地台的石砖本身也是透明件的材质，因此如果后续能在底部打上光源的话，我想会非常的有临场感。另外在组装方面，也只有日轮刀以及本体需要安插。本次的预购价为台币4200元，生产合作为 Amon Toys， 整体的高度含底座约为21公分，还原了当初电影预告时的帅气场面。有趣的是，这件作品实体的表现比照片上看上去还要来得惊艳，而杏寿郎那具有魔性的笑容与表情，在这件作品的还原度来说，也超乎橘子我原本的预期。当然，我们也要比较一下目前所分享过的几款热门作品，大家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分享自己心目中最还原的一款。不过在红色头发的交界处与背上的羽织，多少还是有些微的上色不均。另外在鬼杀队的制服方面，涂装处理也有不错的水准之外，皮带与纽扣的细节也是有还原出来，只是腰上挂着的刀鞘虽然有做仔细的分色与入墨，但多少还是有溢漆的状况，加上刀鞘两端如果这边能使用金属色的话，我想质感方面会好上不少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双手所持着的日轮刀，在这里杏寿郎的支架有另外做亮光面的处理之外，恶鬼灭杀的字样也是以雕刻的方式来呈现。再来我们也简单的比较一下几个版本的日轮刀，我想在细节呈现方面，自己是比较喜欢居焰的表现。最后就是此次的地台火焰，由下往上做了银白到黄红色的渐层感，不过石板本身的火光颜色并不如想象中的那么鲜艳。综合来说，以去年的预购热潮，可能在近日这款原著的价格还会再低上一点。不过以整体的表现来说，我想绝对会是一个让玩家们满意的作品。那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。